客户反馈，路虎发现锁车之后后视镜无法正常折叠。现在我们开始锁车，后视镜无法折叠，然后有警报响起。我们现在读取相关的故障码是没有跟这个有相关联的一个故障码。然后我们现在模拟把车锁上的状态，然后摁动锁车，发现这个右后门是无法亮起的这个灯，另外一边是可以正常亮的。然后我们现在重新更换了一个新的锁机，插上去试一下。我再夹下，哦，夹住了。我们锁上了，然后再锁一下车。这个灯是可以正常亮的，后视镜也正常折叠的，就是这个锁机问题。这个就是拆下来的右后门故障锁机，然后看一下它的针脚也是没有明显的断的，那说明它的故障点就在里面的触点或者马达，导致这个正常锁门之后呢，反馈给车辆的信号是没有正常的锁好门，导致的一个功能失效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右后门锁机重新更换好之后，装好之后再来验证一下锁车，后视镜能正常折叠，那个防盗也不会滴滴响，故障完美解决。